家下午好，今天呢是2020年的7月22号，星期三啊。那么今天的这个盘中啊，三大股指呢，早盘略微低开之后，然后呢震荡上行是吧？一路高走。那么盘中最多的时候呢，上证指数啊涨了50多个点，但是在午后的时候呢，我们看到啊这个又开始震荡回落啊。那在昨天呢，我给大家讲啊，我说这个反弹啊到底到这儿结束没有，我说没有，还可以继续上涨。我看到有的朋友给张老师留言啊，说是老师啊，你看别人都看跌，就你看涨。我说别人呢，所谓别人啊，你说是一般的说市面上的一些这个其他的一些股评啊，一些所谓的分析师，他们在看跌的时候啊，我一般是不随大流的啊。如果我随大流啊，跟他们都一致的话，那就不是张老师的风格啊，我告诉大家。那么之前也给大家讲啊，我说这个行情呢，第一时间啊，在上周五我说那个地方就到位了啊，到位之后呢收十字星嘛，当天是吧，连续几天到现在几个交易日了，应该是从上周五的最低点算起到今天为止是4个交易日啊。我还跟大家讲过，我说呢这个沪指啊，就是大盘呢，它后续的反弹那么很可能会到达什么呢，就是箱体啊，接近箱体上沿的位置。那么到目前啊，我告诉大家啊，我这个观点依然没变啊，依然没变。别看今天盘中又是冲高回落啊，但是呢这个节奏啊还是没有变化。那么我们看到啊，这两天呢这个上涨呢，就像我之前啊所说的啊，那个越是上涨啊，那么越往上啊越困难。为什么是这样呢？因为这就是一个什么呢，典型的所谓区间震荡的啊这么一个行情。高位区间震荡，上沿3460，下方呢是在多少呢，3200多点啊，就是在那个3150上方的缺口。那么在那个位置啊，我当时我跟大家讲啊，我说缺口啊暂时不会回补。那么这个过程呢，我们看到啊，今天呢仍然处于啊整个这个反弹的结构当中。如果你是作为短线投资者啊，你们当前呢盘中冲高，尤其是一些个股啊涨个10个点8个点的啊，3个点5个点都可以。那如果你是作为短线交易，那可以啊，逢高可以了结了，没必要非得等在呢我之前跟大家讲的时间点，比如说本周五或者下周一啊，我的这个时间点呢正好满足于第一个10个交易日的啊这个整个的这个时间的这个周期啊。我在上周四专门给大家讲了一次啊，就是说后面大约啊这个下跌之后跌到什么时候为止，然后反弹到什么时间啊，我给大家啊也讲了啊，在上周四的这个课程，希望大家要回顾一下啊。如果头一次啊听张老师课的朋友，希望你回顾我在上周四啊，上周四那讲的啊，当时是怎么讲的，从时间周期的复制上啊，上涨用33个交易日啊，第一波上涨33个交易日，调整用10个交易日，后边呢又一波急涨大涨用了33个交易日，那么第一个后面呢调整第一个时间间隔就是10个交易日，开始呢有4个交易日的什么呢急跌，然后呢后面有5到6个交易日的什么呢反弹，现在呢还处于啊这个5到6个交易日的这个反弹的过程当中啊。别看今天盘中啊出现又是出现这么一个振幅较大的啊这么一个走势，但是啊我认为后续呢短暂回踩之后，后面还有上冲的可能。但是啊我们说啊，这一波反弹行情如果是短线，我建议大家啊这两天呢冲高你就可以做一个阶段的了结，如果是中线的话，那么利用股指再次回调对吧，逐步呢把仓位呢再加一加啊，如果原来是轻仓啊很轻的仓位，那你在下来的时候再加一加仓啊，当然是加好股票啊，什么样的好股票，我昨天都跟大家讲了，我说半年报啊一定是什么呢，这个预喜啊，就是预期比较好啊，然后净利润对吧，然后营业收入等等财务指标有进一步的改善，比如说净利润进一步的
增长啊，半年报比去年同期同步上涨，对吧？这样一些个股呢，希望大家呢中线还是持续看好。那么在上节课当中啊，就是上两节课啊，周一当中，包括上周五、上周四，都跟大家提到了叫中小银行的这个板块。那么这个板块里边呢，一共是20几家这么一些银行股啊，市值相对比较小的。目前我认为他们基本上处于什么呢？跌无可跌的状态啊，所以说这个板块还是可以呢，逢低继续关注啊，还可以啊，我认为后面的走势应该还是看好的啊。那么今天呢，整个从股指的角度上来说，我告诉大家啊，就是时间点应该看什么呢？重点一个时间，一个是本周五，一个是下周一啊，非常关键的一个时间点。从股指的角度上来看。空间呢？我认为呢，有希望啊，就是接近前高的位置，比如说3400点附近啊。那么今天的盘中的最高点啊，实际上离这个3400点还差了30几个点啊。我认为后面还有可能呢，有一个高点啊。但是这个最高点，不希望大家呢到这儿去非要去啊搏这个最高点，非得需要卖到最高位啊。我们说做股票，大家不要说非要抓那个最极端的位置，比如说大底的时候你能买到啊，最高位的时候你也能卖了啊。我说这是最理想的一种状态，在实际在实战当中呢，我们一定是什么？首先是顺势而为啊。我昨天也跟大家讲了，对吧？那么我们看一下啊，今天的板块方面啊，给大家看看啊，我们接下来看这张图表啊，今天从行业板块的排序来看。是吧？排名最前面是什么呢？一个是酒店餐饮啊，一个是旅游啊，另外还有石油、什么黄金啊，包括这个 IT 设备啊。这整个看来，今天的这个带领啊，股指上涨的几个主要板块，我今天要跟大家重点说一个是什么呢？就是旅游啊，就是旅游板块啊。旅游板块呢？因为受这个疫情的影响啊，实际上这个行业呢，一季度和二季度啊，应该说一季度是非常惨的啊，包括酒店餐饮啊，包括所有的民用航空啊，航空公司啊，包括这个整个的这个旅游的上市公司，我们随便翻一只股票，基本上都是什么亏损状态。但是我要跟大家讲的啊，随着这个疫情啊，在国内的这个逐步的控制。然后呢，疫苗出来之后啊，然后呢，我们每个人啊，我们正常人，我们可能说，在今年年底或明年年初，大家可能会注射到疫苗。然后接下来，明年我认为是，旅游板块的啊，这个大牛之年啊，就是旅游板块这里面很可能再爆发出一批非常强的啊，非常牛的一些这个行情的一些个股啊，旅游板块就像。之前我们看到的贵州茅台、五粮液一样，看到的像食品饮料里边的啊这些大牛股一样啊，像之前的家电一样，旅游板块我认为重点的啊大戏应该在明年。当然了，当下呢如果有回踩、有低吸的机会啊，这些个股呢大家还是可以呢持续去关注啊。那么从这个整个板块来看啊，板块指数来看，目前的这个走势呢是。非常啊，趋势非常良好啊。那么我们找一下那个量化指标多空轨道啊，给大家调一下啊，调一下，大家看到没有？整个这个趋势呢是，一路上行是吧？一路上行。我们看下这一波啊，整个这一波走势，这一波走势对吧？非常，趋势一目了然啊。这个粉红色的这个飘带啊，一直啊。跟随这个板块指数啊，旅游板块指数一路上行啊。那当然了，这里边有这个中国国旅啊，这个旅目前叫什么叫中国中免。那么这只个股呢，已经走了一个什么呢？历史的新高啊，历史新高，近期不断的在创出历史新高。那我们看一下它目前的一个走势啊，那我们看看啊，这是中国中免啊，基本上旅游板块。就被他一家呀，从市值方面啊看的话，就被他一家的嘛，基本上就拢占了很大一块啊，就是权重方面啊，市值权重方面
应该是整个呢，就是旅游板块重点是看中国中缅，也就是原来所谓的中国国旅啊，中国国旅。那么我们把它钱付权一下啊，因为这个股价我让它连续起来钱付权啊。那么这样的钱付权之后呢，大家看看整个的股价这几年呢是完全是什么一个大型的一个上行通道啊，这个上行通道非常明显啊。实际上你要做一组一个图啊，就非常一目了然了啊。比如说我们画线啊，我们做一个整体的一个上行通道啊，我们看看啊，看一下啊。好，目前呢是显然的是一个什么呢？整个是沿着上行通道。那目前呢已经是什么呢？突破上行通道上轨以后，开始加速啊，加速。目前的股价在多少呢？206块。那么这一支票，我们看到中国中国，我习惯叫它中国国旅啊，当然现在呢叫做什么中国中缅，一路上行，对吧？那么也代表说旅游板块指数它整个的趋势呢还是没有发生改变啊。当然这里边呢，我们找一些就是说旅游股里边的一些现在目前处于滞涨的底部形态比较明显的个股啊，大家可以去逢低啊去关注一下。别看现在是亏损，那么如果说半年报啊业绩啊，出现比较大的变化啊，净利润出现比较大的增长的话，那么显然呢，像一些旅游板块陆陆续续会走出底部区域啊，开始逐步上行啊，所以说这个板块我是最看好的，希望大家呢，在这个板块，在旅游这个板块里面还可以啊，尝试找一下机会啊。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欢迎大家点击关注，名冠大盘啊，今天呢就到这儿，谢谢各位。